when you're away, do I miss you? Is it just because I can't kiss you? Is it dishes in the sink or the lack of a wink? Or just because I love my life with you?哦嗨哟！好累哦。干嘛累？昨天做了什么事？没做什么事啊。新的早晨，继续最后一天的行程路。大家可能要去捕捉一些特别的生物，浪花蟹，好期待哦！我已经等这一天很久了。浪花蟹的话，它的活动范围是在白浪那个地方，等它退潮的时候开始挖沙埋陷阱，浪上来的时候它会把它盖上。好酷哦！来长滨这么久，还不知道有这一片沙滩。像我们昨天去走猎人路径啊，然后今天又是来海这边捕浪花蟹的话，也是要跟海神祈祷，希望一切平平安安、顺顺利利。准备好抓浪花蟹了吗？准备好了，拍好了，好了。You're the prettiest girl that I got to dance with my best friend, so I'm the luckiest man that's ever been. 哎，我抓到了！干嘛？赶它石头，让它先过来半个小时、1个小时之后，我们再来收网。所以它一次是一整群的。啊，是啊，所以我们就只能等待。对。钩子从槽主边去绕，要压之后从这边拉，就这样子。刚发生什么事？空白了。2个手残的人在绑这个，究竟有没有办法钓到鱼呢？完全就是看的人品，直接交棒。我就是在等这一刻，给专业的来，这样子就是一个非常原始环保的钓竿。走了啦！到底是有多慢？全世界都走了，为什么？可能就是有屁股吧。来到一个小河口，像这一颗，它就这样放进去，大概是30秒左右，没有什么鱼的话，再找下一个。当然，我们以前也有偷懒的方式，像我们以前钓也可能也是放着，然后我们就走。我们小时候都是这样，会放很多个，因为鱼在拉之后，它杆就会动，直接把它拉出来。钓虾场钓虾可以。我决定我要去那个石头，那个有植物那个。在哪里发现的？刚在海岸上捡到的。这个拿回去就是把杂质加工以后，它就可以变成装饰品。可是我们不能带走吧？不行啊。对，等下就是要把它留回去原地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很漂亮。我们现在已经走到很里面，但是还是没有鱼。看这大石头有没有？还是没有。潮间带啊，浪会一直打来的地方，会很多利螺。利螺就是你们那天吃的扁扁那个，还有一些三角螺，有些石头是咖啡色，有没有？很咖，部落的海女很喜欢去那种地方，很危险，然后我们喜欢去，就拿那个鹿角菜，然后鹿角菜是海胆、九孔很喜欢吃的菜，你们可以下去走看看。顺带一提，喇叭它也有环境教育导览的证照，是不是多才多艺？你很猛的力气哦，美国队长哎，人家会说，那你的美国翘臀呢？怎么没有？我很没认真在找，但是我觉得这样玩水好舒服哦。哦，浪来了。哦，这个很好吃哎！我们在岸上，我们在吃。好，我在动了，看它在跑了。对啊，它离开了。它黏很紧，就很海味。直接吸哦。一颗也太久了吧？为什么弄不出来？你用你的牌子挖好了啦，牌子的边边这边。整部片都看你在吃，太直播了这一集。哎，有了，很海味，原味的海鲜味。出海口鱼钓体验跟潮间带体验结束，可是很可惜的是鱼钓没有钓到。我现在去收我们刚刚浪花蟹的成果。我觉得这个场景真的很适合拍一部片呢。向左向右转，1、2，右转，跟着一起，声音同学，没有当兵。我觉得很像军中的恋爱故事哎，好浪漫哦。好哎。这样，太好吃了，好适合哦。过了一会儿呢，直接来揭晓看有没有抓到浪花蟹。刚刚其实有浪花蟹的痕迹，因为它旁边有很多的洞，一个洞一个洞一个。收获的方式拉刚刚两边的烤肉网。哎，来了哦，会有吗？哎，
哎，很多小石头，好酷哦！哇，海参没有说他要吃。好了，没关系，我们安全就好了。刚刚祭拜海神啊，香烟都没有抽完，就代表说其实他不想要给我们一些回馈，但是其实没关系，安全就好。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一根食堂。我跟你说，喇叭它是无菜单料理。之前布莱克学姐也有介绍，有一个很厉害的是炙烧喜酪寿司，我蛮期待这一个的。没想到就先来了炙烧喜酪寿司，这边很厉害的哦。筷子，耶！赶快敲它！怎么会这样？只要看它米饭很多，但是看到小小一块，然后就可以独立平衡那个味道了。它的竹笋好好吃，脆超脆的，味道就是直接是阿美泡在腌制的味道，它的直接炒跟番茄又带点那种番茄甜味，加上它搭配这个紫米饭。如果你吃过东部的饭，你可能再也回不去了。你去北部、中部还有南部，就可能会觉得，这什么？哦，很香。我真的会考虑去买一罐这个回去，很值得。应该是会让很香的，好好吃哦，肉感刚刚好，不会太柴，也不会太软。你知道辣椒吗？它辣椒有一个很厉害的后味。我去年来这边啊，这个辣椒是午餐、晚餐都会配，而且它可以直接配饭吃。也吃了泡泡面，还有腌萝卜超好吃，好会腌哦。结果就也是下酒菜，然后这次是真正的干杯喽。很浓，这个蛮浓的，这个小米酒很呛，就是很纯的糯米酿的那种，就来咯。好厉害哦！可以加了，可以加。我没有加。鲱鱼的口感就是很嚼劲的那一种，然后你可以加胡椒还有柠檬，显现它的海鲜味的感觉。刚刚吃完鲱鱼，我们现在来喝个野菜单，好有层次的菜单哦。鲱鱼去，我觉得它汤底很细，肉的那个汤会让你比较容易觉得腻，然后我觉得这个汤底就轻，很轻，真的好吃。虽然它已经放很久，但是它还是有那种脆度，然后里面是嫩的。最后一道，它面包也不会是那种外面餐盒的那个蛋糕，是绵密，是绵密。你们都在这里？对，我们在这里。我想说，可以不要给我背的那么久吗？有露出什么？有没有记得要先问我啊？你今天很漂亮，不用戴口罩了。就今天大家最后一天嘛，那我们要进入个结业式这样。很有幸的可以参与到这一次的部落工作假期，我是觉得很感动的，因为对我来说，长滨就是一个很淳朴、很简单的地方。原来这边有那么深远的历史，又有那么好玩的体验，这些都是我们在做一般踩点式旅行的时候，你不会得到的一些感受。最棒的地方就是，当我来到台东这片土地的时候，很像跟台东这片土地变成了好朋友，而且更酷的是，我还跟很多陌生人成为好朋友，这才是这趟旅行中最重要的一个宝物。这些东西都是在部落工作假期带给我的一些回馈。感谢天，感谢地，感谢命运让我们相聚。工作假期是目前让我感触最深的旅游心态，彻彻底底实践了活得潇潇洒洒的感觉。在这4天3夜的时间里，我看到了灿烂的笑容，我听到了悦耳的笑声，我说出了最内心的话，我做到了跳脱舒适圈。最后是看到东海岸的在地朋友们一起对家乡努力传承文化的感动，把在地的人事物推广出去，要让大家看到东海岸的魅力。我真的好喜欢工作假期。如果你也跟我一样，一定要好好 follow 一下吧。兄弟，最后就是希望你看完影片之后，记得按下订阅，还有小铃铛，帮我分享出去哦。谢谢。